我是 Dorothy， 酥皮龙虾汤呢大家就喝得多了，但是酥皮龙虾盘菜你们有吃过没呢？今天就跟大家一起来试一下啦。临近农历新年，等我介绍这款新派 Fusion 盘菜给大家啦。外形好像巨大版的酥皮龙虾汤咁，揭开千层酥皮之后，倒入冬阴功龙虾汤煮熟就吃得啦。将香脆酥皮沾上热辣辣的龙虾汤食超正啊！盘菜都相当足料，有大大只波士顿龙虾、红北海道大子、鲍鱼、海虾，青口鱿鱼都好爽口啊！除了各款海鲜之外，亦都有西班牙黑毛猪腩肉和鸡髀肉，肉质软腍入味。